好，今天有新扭蛋喽！看，噔噔，它是按后面哦，然后另外一面是圈圈，圈圈的话也是按后面，它是相反的。有，看这个，另外一面按后面的，大拇指。噔噔，再一次，欢呼声，再一次，数量有限，送完为止啊，不是售完为止。